跟你的意见，就是柯P他有提出说要使用这种撑余式预算，那可是刚才你也提到说他的第一种模式要推动起来就很难，那以你的角度来看，你会觉得他要怎么推动会比较容易落实他的这一项政策？好，谢谢艾玛问题，我们一样三个问题之后再统一一起回答了。这位，我分享一下哈，因为我在立法院当监督职工有2年多，那经过社运这2-3年的经验，我自己决定投入了参加里长候选，这是一条非常辛苦的路，也不是我这个年龄该做的。但是我想，这么苦的事自己不来做，等谁来做？那我最想要投，我最想要做的，也就是今天我来听的这一场，就说第一个我的诉求就是把整个里政的财政公开，那你唯有公开，你才知道你的钱到哪里去，你有多少钱你可以用，你社区里面有多少资源是你不知道的。我们在说黑箱，我们在说贪污，这些事情会因为我们不知道，没有这个公开的资讯，那一旦知道的那一天，比如说今年的预算，刚刚中央总预算刚刚公开，就是也是接近两兆的概念，就是说如果台湾有2300万，2兆的预算就是每一个人有10万块，我如果没有算错的话，交给现在我们当初的这些首长，他来决定我们每一个人的10万块要花在哪里。各位年轻人，我想问问，如果你不是靠父母的话，你一年你有多少10万可以存下来？你的每一年有多少10万存下来？这些10万它已经流入这个现在政府的口袋里面，那它有没有用在我们身上？10万不大，很大，每一个人10万。所以刚刚有位小姐那个好奇宝宝说这个事情很小，但是我的另外一个观点，我觉得它很大，就是从里里面。这个里面如果一年假设有300万，那你想如果这个300万用在你的里面，你可以用多少？可以用来修哪里？就这么小的事情，我们从这里开始学。这么小的预算我们都没有概念，那我们怎么去了解国家的预算？那所以我的分享就是说，小事情我们都做不来，我们都不关心，我们怎么有能力去关心我们的国家大事大预算？那我们也更没有能力去管理，我们连懂都不懂，那你哪有能力来管理，对不对？这是我觉得林老师今天很难得，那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希望林老师能够更有更多的机会下乡。所以下乡就是我们有这样的意愿，我们请林老师过来，那就是可以到每一个里里面。这次我们都知道很多里长，年轻的里长出来候选，那这是，选不选上是另外一回事。但是我们已经用5万块去取得一个平台，我们取得一个发声的平台，这是很重要的，就是很好的发声机会。虽然媒体已经垄断，但是我用5万块取得我们里里面6000人可以听我讲话，可能不大，我是一个非常大的里，有6000人这样子。谢谢。好，谢谢。是非常有民主概念，愿意民主去投入的这个思维，显然你也是一个很年轻的里长候选人，在思维啊，在概念上都是很年轻的，真的。还有没有第三位？好，那如果没有，那我们就请李老师做最后的回答，谢谢。好，谢谢哈。但其实我不知道柯P他所提的参与式预算是什么样的内容。他好像也没有讲得很清楚嘛，对不对？好，那虽然我刚才所讲的是很理想，但我是一个很实际的人，就是到底什么东西是可以做的，好，所以他如果来问我，他可能不会来问我，但他如果来问我，我不会建议他用第一个模式，我觉得在台北市根本做不到，
巴西为什么可以做？因为巴西它有强大的共同，所以有强大的社区组织，它可以卷动很多人。它的那个是长期都有存在的这个力量，所以各个社区里面它可以卷动人来参加，各种组织、工会的、妇女的，每个区它都会有人来。你在台北市办各区的参事长，你没有什么结果，可想而知，对不对？哦，那也许就是沦为各个地方、各个区的那个角头，在争取利益分配的这个方式。你公民的力量没有办法深入到台北市的各个社区，这点我们要去承认。所以，如果你办全台北市的这个社区的那种参与式去预算的话，我们还是先从小事情做起吧。因为我不觉得我们现在有那么大的那个公民的力量，可以在台北市每个区都把它做好参与式这个预算。所以比较实际的方式的话，我会建议用第三种这个方式，某个部分起来，你也不见得是七年，但七年可能是一个最好的能够去鼓动热情的一种方式，所以我才会花一些时间去介绍波士顿那样的一个方式。但是不见得你可以更有想象力，针对特定的这个群体，哦，然后呢，你有一些你也可以操作的市长，你可以操作在你权限范围里面，在议会，就是说你在既有的权力体制底下，哦，你可以做的那些事情，哦，第一种模式的话，你可能过不了议会了，因为你可能过不了，你可能会侵犯他的这个预算审查权，哦，但是 第三种怎么样子在市长的权限里面你可以进行的这个工作，哦，那你能够去解冻，哦，因为我们的毕竟我们的参与力量目前还是有限的，但我们可以做一个优质的这种参与，慢慢来，持续去做到。哦，那对第二种呢，我就要鼓励这位里长候选人，我们是可以去做这个事情的。我们也希望有更多人去投入像里长，那里长就可以在某个地区、每个地区里面，我们去做这种地区的参与式的这个预算。也许是里长他可以是 K 的，哦，也许费用也许不是很多，可是我们到底你有什么样的需要，啊，或者说我们可以跟那个市政府可以去争取的，哦，那个费用，哦，是什么，有多大的这个额度，我们里面通过参与的方式把我们的这个需求，我们把它那个讨论出来。所以我还是那个从我刚刚的话没有错，哦，好像里面的事情是小事，但它是大事，我们必须要让我们在日常生活里面跟我们很关键这个生活社区的这些事物，我们有了解的能力，我们有参与的这个欲望，我们才能够期待我们的公民们，我们的台湾人民能够在整个国家的重大的事件里面能够发生，能够做决定。好，那所以我们需要更多的这些基层的这个力量，好，提供更多参与的机会，来创造一个台湾更强大一个公民的这个社会。那今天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的这个参与，希望我们以后有更多的。谢谢尤明老师今天这么精彩的演讲，以及今天回答了这么多的问题。那也欢迎各位下礼拜我们参与式预算系列论坛有第五场，有一些有地方财政经验的，包括我们黄白显前县长都会来跟大家分享地方财政预算的这些经验。好，那今天论坛就到这里，谢谢各位的参与。